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娃子，又来干饭了。哥姐刷爷，你们好，我是小西娃子，又来干饭啦。今天是元旦节啊，2024第一天啊，我们去老大家蹭饭吃啊。家里我爸爸去干活了，就我们两个。然后听说老赵的女儿回来了，我们去蹭饭吃好不好？祝大家元旦快乐啊！祝大家元旦快乐！出发！出发！哇，好多嘴鸡呀！风儿吹得柔，喜鹊叫得欢，原来是已经走进2024年。快乐喜悦的心情写满了脸，天心地心人心月心好非凡。吉祥的歌儿一声声不断，唱出了心中美好的期盼。今天过节啊，搞个小牛奶，走。我好家好你好我好乐无边。我的天哪，这啥东西啊？这个年货呀，太多了！我的天，这么多！现在我姨父不在家呀，他们去买牛肉了。他们春节今天杀牛肉啊，他们去买牛肉了。你看这个辣货，这个辣货太过瘾了啊！这年味十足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啊？哎呀，姨父回来了，姨父回来了。哎呀，我来吧，你还买牛肉干啥呢？哎呀，不吃牛肉，搞这么多呀？我上次不是给你搞了很多吗？哦，都要是吧？哎，你好，买什么东西啊？瓜子做的面。哦，瓜子啊，这个过奖吧？好多钱斤啊48。哦，48，比我上次还便宜2块钱。我们上次买了50。这是省放量，你看这满它不得这个味的。可以的。这是牛腱子肉，牛腱子肉。看这宝宝的衣服，现在小孩子真幸福啊！还没出生的宝宝的衣服都这么多了。你可没有，你以前可没这么多衣服哦。以前年一定。哇，这衣服卖这么多，这还不够，你说的。我姨夫要把这个羊子赶到山上吃草去，哎，哇，那个肯定是种羊。哦，那个不重要吧？快，好大这个。哦，那个都是种羊，那个估计有100多斤。哦，你这个核产量好。哦，你看他们都轻车熟路的啊，把他们赶到山上去吃草。我去，连羊子飞跑，看到没有？看那个羊在吃南瓜，看到没有？这小黑小羊好啊，都在吃南瓜。也不干净，连被喂过，给它好看。对。这是我姨夫的那个开山刀，这个刀可以吧？可以，相当好。就把它赶到那里吃就行了。这小羊吃来好过瘾呐，太小了，上不了山。这个，哎，那边还养过的。吃过在哪还上过？哦，这几天又下了7只小羊，都闻到香味了啊！这那啥，大骨头啊！这姨父亲自帮厨啊！看我幺姨在干啥？煎肉啊！小肉肉。发现个好东西啊！这个是用油泡的辣椒，哎，搞点吃吃。看起来不错啊，这辣椒。
哎，好。这个天气走到车都可以，搞把子没问题。那都可以，不管这好吃。好吃吗？我找一些，我找要买吃卡的票吧。干嘛？5年回来。这辣货，这炒什么时候吃啊？这辣货啊！我的天哪！哇！我还没来，你给我捏这么多啊？对吧？这我姨夫太客气了，还没来给我捏这么多。来，小龙好高兴。来，打我爷还是喊。好，来喊，还是喊是吧？好，来，1、2、3，干！回去。我吃吧。好吃啊！真的是怕熟。今天我给你把瘦肉。怕熟。找块。这是什么呢？姨夫太客气了，有口高这么大的肉，我的天！不是啊，我天，我完全我是。什么呢？连我。不要，他不要，他跟这多大个子过去了。为啥的？这样。还有了，看到？那熟肉大家。熟肉蛋糕。啊，黏了，刚刚一样黏。来，发那边。那上那边，连熟肉吃不上了。我昨天9点吃饭，那人家坐的房子，那路上的那窗框挂的，啥子香嘛？他们还挂好多。我有啊，是不是这家？有见过在下头。这我姨夫一直给我加肉，一直给我加肉，这搞得我吃不完了，这是。上那里。不行，两个，这我就不能下来拖起。这个。我不了。那我是不猛的。啥程序啊？他们挺牛的。拿弄盐去。